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关闭。恭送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亦可孝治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亲则莫回眼，惜乎人间不是孝。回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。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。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自得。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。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弱孝来幼弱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愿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离寡亲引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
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舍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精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心轻则莫回眼。惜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弱孝来幼弱贤。女德淑名宣学孝，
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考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大太和相，入孝出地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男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木寡轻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图往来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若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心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浑圆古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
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同宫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弟子李国瑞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李复兴前贤，回向于李复兴前贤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李复兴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愿李复兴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言福，在随菩萨下言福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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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点传师各位领任，大家一起导读。后学今天学习到这边，谢谢，晚安。谢谢国瑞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哦。拜拜。师请列回向文哦，两个名无同哦，看一下哦。感谢前贤慈悲。好，你看一下哦，两个名字不一样哦。好，拜拜。感谢前贤慈悲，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再见了。还有组长再见晚安，感恩啊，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前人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